好，第三个呢，我们来看到就是说这个新的车不是电动车，电动滑板车。由于现在电动车刚才讲电池很困难，电动车这个价格石油这个价格高涨，那电动车也很贵，所以现在欧洲啊很多的人啊开始买电动滑板车。那我们看到一个欧洲的电动滑板车，它这个3月的时候卖的数量是上个月的2倍啊，它一款呢大概是$300啊，$300的话你算算还不到这个1万台币啊，它的充电呢大概快速充电1到2个小时。你每天呢可以节省下来$20的这个油钱，那这个是很有意思。电动滑板车，当然这滑板车的话，你不能走太长，你不能说从台北到桃园。但如果你说信义区到大安区啊，你坐这个电动滑板车啊，你骑的这个电动滑板车绝对啊比这个就是说是这个汽车要好，而且也比这个电动自行车可能要来得好，因为也是更加的健身啊，适合短程交通，很有意思。